大家好，我是超哥，这是咱们粉丝寄修一个格力商用刀连啊3.8的一个P板。那么这个P板是报什么故障？报这个通讯故障啊，就是主板和驱动板之间通讯故障，报 C2 故障。那么咱们看一下啊，这个主板我拿到手里边看了一下，这个主板它说是接错线烧了。咱们看一下啊，这个芯片已经炸了，点烟芯片已经炸了。那么像这种主板呢，怎么去维修呢？有没有一个好的一个维修方法和思路？那我在这里简单聊一下啊。像这个芯片炸了，我们暂时不要去换它，暂时不要去换它。为什么呢？如果说我们把芯片换了，别的地方有问题，对吧？或者没有配件，这个还需要去等。所以说，咱们芯片暂时不用换，咱们用可调电源维修法，这个我之前讲过啊。用可调电源维修法，我们给它外加一个直流电压。那么这个板子，我们先看一下它输出有3路啊，有3路。这个大的这个整流二极管输出之后，给模块供电，然后还要给这个7805供电。7805输出5伏，再由7633转3.3伏给 CPU 供电，对不对？所以说我们加一个15伏的电压，就可以把这一块的电路全铲一遍，还可以检测它是否是通讯正常的。如果它通讯正常了 ，OK， 后期也没有短路啥的，我们直接就修复开关电源这一块，咱们这个板子也就彻底就修好了。好，现在我们给它加一个15伏的一个电压，咱们看一下啊，15伏的电压，咱们就加到这个地方啊。咱们先看它后级有没有问题啊。这个正常的话，灯会亮的。咱们看一下，灯已经亮了啊。灯亮了，我们现在接上检测仪。测试一下，看它是否能正常通讯。好，检测仪我已经连接好了，咱们先打开检测仪，选择一下格力啊。因为这个板子呢是它的通讯是 TTI 的通讯啊，是 TTI 的通讯5代的，我们就选这个就行了啊。TTI 的通讯，然后我们上电，咱们看一下能不能正常通讯啊。好，模块 MCU 复位啊。你看，处于待机状态啊。那么现在这个是正常的啊，这边通讯上了啊。模块的温度27度，这个属于正常的。那么它会报故障啊，我们开机启动一下，它一充电，你看机件器也能吸合，说明它的控制电路都正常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去直接修复开关电源就行了，对吧？你看它报故障了，充电回路故障，对吧？如果说我们开机之后，这个机件器也不吸合，没有任何声音，那么说明这个电路还是有问题的，我们需要仔细的再去查一下。好，这个芯片呢，虽然说烧了、炸了，看不到型号了，这个如何看芯片型号，前面我已经给大家讲过了，所以说我在这里就不再重复了。那么既然能炸芯片，所以说它的这个电路这一块的电路，我们都需要去查一下，看看有没有不正常的地方。外表同样是打到分明档，先看一下保险有没有断。好，保险没有断。那么这里有个电阻啊，这里接了一个电阻，咱们测一下这边看交流输入。好，这是一路，咱们再测这一路啊，测整流桥梁交流输入段。你看这个是不通的啊，保险是通的，那么在这里就不通了啊。那么这个电阻肯定是坏掉了啊。这个电阻是串接的交流输入端的啊，我们再测一下整流桥，看整流桥是否是正常的啊。好，0.52正常。我们再测这一路，你看击穿了啊。表笔反过来再测一下，好，击穿了。这个正常的，这个整流桥也坏了啊。咱们现在开始换件，这个呢芯片啊是 TNY279的芯片啊。279、278都可以装的。好，我们现在把坏的配件全给它更换完。我们整个现在线已经连接好了啊，加的是560的直流。现在这个用咱们修家用变频板的压缩机也可以试，但是频率不能太高了啊。频率咱们设置到20赫兹，设置到20，我们现在启动，看它能不能工作啊。现在是预充电，你看无线电压直接上来了啊。这个显示的 PFC 温度是60，这个不用管啊。好，机件器吸合，看压缩机能不能启动啊。现在是预充电的过程啊，这个稍微等一下啊。
好，启动啊。好，咱们的压缩机已经转了啊。它现在出了一个保护。好，这个主板咱们就完美修复了啊。刚才那种情况是压缩仪不匹配的一种状态啊。那么修这种主板，除了用这种检测以外，咱们还有一款检测仪啊。这个检测仪也是可以驱动的啊，蓝牙检测仪，对吧？中央空调、电子碰夹盘它都可以用啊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，感谢观看，再见。